贷款合同。贷款猫咪咪，2024年2月13日，猫咪咪贷款12个月来买车，连月需拉车还贷，共需还12个月。贷款猫咪咪，贷款日期2024年2月13，结束日期2025年2月13。买个新车可高兴吧 ？OK， 好的，那走吧，干活去吧。从今天开始要还贷款啦。走吧，咱要拉街道。好，走吧。